刚出了锅的大海螺，整上一个啊，指甲盖给它揭开，然后牙签这样插进去，慢慢的旋转一周啊，看看咱们家，哎，黄断里面了。看看咱家海螺这个螺头肉啊，海螺哪个地方不能吃？跟你们说一下啊，就是这个发绿又发紫的地方是海螺的苦胆，苦胆不能吃啊，把它去掉。还有这个地方，这个是它过滤脏东西的地方啊，像毛肚一样的也要去掉。高高鼓起来，这个是海螺的肝啊，肝的话吃多了会头晕，咱掐一个小口，然后这样把它挤出来就可以了。剩下的都是可以吃啊，海螺最好吃的就是这个螺头肉的部分啊，由于它的壳占一定的分量啊，咱用这个海螺的螺头肉给大家做了这款小海鲜，开袋即食，喜欢吃的只上一份。